据9月2日俄罗斯媒体消息，一艘待在战斧式巡航导弹的美海军核潜艇驶入了地中海，加上之前已经完成部署的另一艘核潜艇，现在美军在中东地区部署完成三个大型武器，包括美海军的两艘核潜艇，还有美空军部署在卡塔尔空军基地的 B1B 远程战略轰炸机。如今在叙利亚形势势成水火，各方势力都明白叙利亚政府军拿下伊德利卜省是什么后果，因此美国和俄罗斯都持续向叙利亚派兵，为了保证没有任何闪失，俄罗斯不但拿出了最先进的 S-400 防空导弹系统以应对美空军随时发起的空袭，而且还出动了潜艇、军舰、各种战斗机开赴地中海进行军事演习。日前俄罗斯杜马社官员提议在叙利亚部署核武器，虽然他基本不可能左右普京的决定，但是基于战斗民族的性格特点，还是在全世界都关注的事情上，一旦美国做出了过激的行为，俄罗斯开展核反击应该是做得出来的。但是这样的建议最多也就是头脑一热的说法，毕竟在二战结束后，核武器就再也没有出现在战争中。假如俄罗斯首先动用了核武器，那么肯定会被国际社会的严厉谴责，并且还是对美国使用核武器，那就只会引起更加恐怖的后果。